欢三个月，每天都坚持去锻炼一下，我要去逃开一下。那我明天在会场的时候再看你们的最终情况。那个钢琴师大概3点钟就会到，好吗？那我们在会场见。这无声的夜，现在的我需要。哎，你在拍我？你干嘛拍我？干嘛拍我？这是啥意思呢？这是报仇的意思吗？这是浴袍演唱会。那我刚刚看到你手指甲很干净啊。